第十七课，谁都有办法看好你的病。I can c e r t i n l y 谁都有阿罗玛西的，办法你能搞的是的，看好你的病，明天要加固，固大部队阿罗玛，你能理解是的系列，在公司工你妈，表的是阿的。 周经理，周美丽，的家，下个星期我可以请几天假吗？下个星期那 o t 那没 b 我可以请几天假吗？只能困，东你阿姨老，带都养们啦。啊，你有什么事没？办麻烦给三西路嘞，在公司，我们立马就认识吧？周经理，周美丽，的家，下个星期 n o 我可以请几天假吗？真老困，那夜灯你有什么事？给我的一个老朋友结婚，真老也等个真的要干明晚上我跟他两天没见了啊！我的一个老朋友结婚，真老也等个真的要干明晚上我跟他两天没见了。 งานตุนเน่น่ะนิดตอนมาด้วยอ่ะปิหีก่งเซียนฉิงกี่เทียนจ้าหมิงอาลูซู่ซู่ปังบะเนี่ยต่ายเจินน่ะแห่ซันเทียนต้งเย่ต่ายเจินน่ะซะกะลงติกะเล่นี่เน่ฉิงเจี่ยสือราเปิ่นตานเน่ดิก่งซู่ซู่ปังช่ายกงซือกงนี่หม่าเปียวเล่ซะกันนี่เซียวลี่เซียวลี่อิ 那个高高的男人，胡眼咪咪的，也叫你刚，是你们公司的吗？没有国你的啦，你对他了解吗？没读过的啦，你你对他了解吗？没读过的啦，我们过去是邻居，马如也能嘎，一你那见你，后来那白马喽，是大学同学的。 哥哥找你别等眼睛里撇撇，关系一直很不错。他的森林不干，他给别没舒服。他一般喜欢做什么？读法罗瓦拉在的嘞。他有很多爱好，独家我在那里年纪别唱歌的轻松嘞，画画儿不计算嘞，踢足球好勇敢嘞，什么都会，把屁屁压嘞，真的。 这个啦，那你介绍我们认识认识吧。大是你名阿如古，没些别吧啦？不行，没业务。现在阿、啊、库里，他是我丈夫，做干我也没有打拼的比。这个我们这里呢，邻居是啥？你那家后来哪白哪个爱好是啥？活动呢？在家。 အိမ်မှာပြောတဲ့စကားလေးကြွေကျင့်အခုတလောလေ whatever ຫນາတော့不舒服အခုတလောငါနေရတဲ့အကုန်လုံးမနီးအားမနေတတ်တော့တတ်တာရှိရလို့မရှိဘူးနီတိုင်း我去医院检查检查吧没搞古勢用ขอพี别别่ပြပေးပါဦးစစ်ဆေးပေးပါဦး我 يون 去医院勢用 توا เสียမှာလို့ဘယ်တော့ရပါ့ဗျာအလုံးမနီးလန်းရှိတယ် 看好你的病，你爷有搞骨骨大不准，你能洗的？我问你，阿明古妹妹，你多久没运动了？明阿克萨姆罗达不劳减肥嘞？我三年没运动了，阿阿克萨姆罗达东升西，肥。谁都知道阿龙阿的家人。 운동對身體好阿克薩漏打咱們也講得是讓努力起來但是大邊沒你吃飽了就睡沒搞擺貨到逼是哪哎得睡了健康咱們也講不對我增應該多斷念斷念了咱們也講不對哪阿克薩沒娘漏得咪衝明天起沒念搞砸逼了 我决定啊，送给他嘞。每天去长跑，你的抓笔哟，在黑边面。这个侬的令呢，方法是啥？你嘞，跑快点嘞，快娃嘞，为了、啊、对，决定送给去长他嘞。课文是《他三奶奶》，运动很重要。阿克上讲，一年级嘞。 这句话第三个、第四个、第个谁都懂，阿罗哪里加的。但是搭配这里，你知道怎么运动吗？美阿克萨布鲁罗阿们来做啊，记得啦。第一，把它猫中里呢，要选择瑜亚没对的时间，慢干的轻骨瑜亚没。一般来说，一不要阿片表阿美索音。 早上九点是最好的时间，那古那一下，告、啊、诉前面的冬天，三亚的嘛所以要再晚一些，那那里才能加入亚嘞。第二，直接样，你呢要选择与车亚美对的地点，曼格内尼亚谷约车亚美公园、山上游泳馆。 马匹、滨江的、张波的、游泳馆、机构跟的，这些地方都可以运动。第二的，公共场你尽量都不要的。第三，必须要根据自己的健康情况运动。那么都你那个，必须努一点，要根据自己的健康情况，姑爷。 သမားရဲ့ခန္ဓာကိုယ်အခြေအနေပေါ်မူတည်ပြီးတော့ညွန့်တော့အကစားလုပ်ရမယ်ဘလုတ်ကအကယ်၍နီဟန်ကျုံမပြားစားမင်းတမတက်တာအရင်ကြာနေပြီပေါ်တဲ့ဒါမှမဟုတ်ရင်ရုံးရုံလည်းဤမကူတာအရင်ကြာနေပြီဆိုရင်ညွန့်တော့အကစားလုပ်တာကဒီဘွေတော့ကျူ 一定要休息休息,看到老離進間了以後,提早泡 नहा 呀沒。還要記得特別抹他呀嘛,丹雲頓完。離進間了逼進嘛,補可的時候,一撒的အချိန်嘛,不要馬上喝水,一切清不倒呀不。整個的個裡面,選著雖然與扯的 东上、爷的必须有一点，根据实际情况处理。好，是不是？还有，可是啦，第三道。那所以，你看呢？在 listening 里，咱那统计下呢。第十七课。 谁都有办法看好你的病。Lesson 17 Everybody is able to cure your disease. 客文一, Text 1 In the company. 你有什么事?我的一个老朋友结婚。 我跟他两年没见了。你一共想请几天假？三天。生词。New words。请假。一共。课文二，在公司。Text two, in the company。小弟，那个高高的男人是你们公司的吗？ 你对他了解吗？我们过去是邻居，后来是大学同学，关系一直很不错。他一般喜欢做什么？他有很多爱好，唱歌、画画、踢足球，什么都会。真的？那你介绍我们认识认识吧。不行，现在他是我丈夫。生词。 New words。邻居，后来，爱好，课文三，在家。Text three，at home。最近我觉得哪儿都不舒服，你带我去医院检查检查吧。不用去医院，谁都有办法看好你的病。我问你，你多久没运动了？ 我三年没运动了。谁都知道运动对身体好，但是你吃饱了就睡。为了健康，我真应该多锻炼锻炼了。从明天起，我决定每天去长跑。生词：new words，办法，保，为了，决定。 课文四。Text four。运动很重要，这句话谁都懂。但是你知道怎么运动吗？第一，要选择对的时间。一般来说，早上九点是最好的时间。冬天要再晚一些。第二，要选择对的地点。 公园、山上、游泳馆，这些地方都可以运动。第三，必须要根据自己的健康情况运动。如果你很久没爬山或者游泳了，运动一会儿就一定要休息休息。还要记得，刚运动完口渴的时候，不要马上喝水。 生词，new words，选择，冬天，必须，根据，情况，口，渴。